那么哪些原因会引起痔疮呢？生理原因，人体直坐或者站立时，肛部方位低，受地球引力的影响，直肠肛部周围静脉血液回流受阻碍，直肠上静脉及其分支缺少静脉瓣，血液简单发作淤积，且直肠血管排列特别，在不同平面穿过基层简单受粪便压榨，使黏膜下疏松组织中的静脉简单扩展曲张而发作痔疮，缓慢疾病，长期养分偏好，体质虚弱，就会导致肛门括约肌松懈无力，长期患缓慢支气管炎、肺气肿，由于咳喘形成负压上升，盆腔淤血，缓慢肝炎、肝硬变、腹泻、结肠炎等等其他病，也可以导致痔疮的发生。痔疮一般分为内痔、外痔和混合痔，都有什么样的症状？外痔的主要症状为肛门坠胀、痛苦、有异物感，一般不会呈现肛门部有肿物的现象。除了静脉曲张性外痔和血栓性外痔可能出现脱出，内痔主要表现为大便时出血或半热和脱出，一般无疼痛感觉，重者可由肛部坠胀、瘙痒，如果痔和脱出欠顿，可致肿痛、糜烂、坏死，甚至化脓、继发肛瘘等症状，一般无全身症状，出血量多者可继发贫血、大便困难、小便不容易排空等症状。混合痔便血是前期主要症状，喷射性或者点状出血，颜色鲜红，大部分发生在便前或便后。中晚期混合痔主要症状是肿物脱出，多先有便血后有脱垂，因晚期痔体增大，逐步与基层别离，排卵时被挤出肛部外，痔疮给患者朋友们带来了很大的痛苦，有没有方法可以治愈或者排解的？三瓜时蔬：取丝瓜、冬瓜、西瓜各250克，丝瓜、冬瓜去皮切片，西瓜去外层滤衣，将中层白皮切成片，将三者放入水中汆一下，沥出，放入适量食盐、麻油和味精调匀，当菜食用。鼻涕猕猴桃汁：鼻涕10到15个，猕猴桃5个，去皮。猕猴桃不好去皮时，可以切开口，用勺子挖出来，切成小块，加水1000毫升，放入冰糖，放入打汁机里打成汁，每天喝1000毫升，可分次服用。说了这么多，平常自己要注意什么呢？日常饮食中应多吃新鲜蔬菜水果，尤其应注意多吃些富含粗纤维的食物，注意不吃或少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还有辛辣性质的调味品，同时还要养成多饮水的习惯，喝些淡盐水或蜂蜜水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